那修炸机电源，你要想不二次炸机呢，接下来的每一步都是细节。大家好，我是店小五，好久没修电磁炉了，今天呢它来了。粉丝要求呢录个视频学习一下，故障描述是上电没有反应，也就是不显示不通电。电磁炉的板子呢还是非常好修的，特别是不通电的。今天呢就手把手教大家如何修这类的故障。首先第一步呢，我们要看输入端的保险有没有烧，外观看不出来，直接实测一下，这个保险是没有动过的啊。用二极管风鸣、电阻档测都可以。大家看直通的就是好的，这说明呢主功率回路是没啥问题的。你像我们来测量这边的 IGBT 没问题。那这种情况呢，问题多半出现在负电单元。当我们看一下这个单元呢，就发现了问题。大家看这儿有颗现有电阻烧黑了，让芯片的六气角呢有明显打火烧黑的痕迹。看电芯片用的是 THX203H， 可以进一步确认一下。大家看这颗小组织的现有电阻已经烧开路了，那显然不是电阻的问题啊，它是电阻后边的负载有问题。我们测一下芯片这边，大家看已经几乎击穿了啊。所以这种情况呢，你不要光换电阻就上电测试了，它一样会烧。那是不是就换芯片和电阻就可以了呢？那也不是啊，我们需要把这个电路单元查完，也就是包括负电单元的输出以及单片机的供电部分。这时候有标示呢，我们直接找一下5伏来测量一下它的对立值，没问题啊，没短路。再看18伏这边也没问题，这样呢就进一步证实了输出部分包括单片机这些也应该是没问题的。如果阻值过低或者短路呢，我们还要检查维修输出电路，不然呢你把前级修好它一样会炸。当然大家都知道，我们也可以单独对5伏加电测试显示问题，当然这儿测到确定没问题呢，也就不用加电了。那修炸机电源，你要想不二次炸机呢，接下来的每一步都是细节。学习的粉丝拿小本子记上。接下来呢，第一步就把明显看到损坏的元件全部拆掉，手工不行的要多练啊，不要把板子拆坏了。好，剩下的元件是不是看外观就没问题了嘞？那接下来我们也不能放过它，用仪表进行下一步测量。比较关键的就是这些电容的容量和变压器的电感量。300伏滤波电容应该标称 4.7， 实测 3.9 没问题。这是 VC 滤波电容，标称应该是47微法，实测接近40没问题。电感档位测负电变压器初级绕阻接近1毫安没问题。测量2个输出绕阻也没问题。接下来呢，测量芯片旁边这些易损的半导体元件，像这样子的值没问题。如果短路或者开路呢，我们就要注意了。接着呢就是电阻，你像这些大组织的电阻呢，炸机来说跟它关系不大，它不容易坏。像这些是1兆欧的啊，实测没问题。反倒这些小组织的电阻它容易坏，这个是1欧姆的啊，实测也没问题。好了，统一测了一个遍，都没发现其他问题了。这样呢，我们才可以安心放心的装回电阻和芯片。那如果这些功课不做呢，你修炸机的电源，二次炸机的几率是很高的。装回配件前呢，把之前打火的这个地方给它清洗干净，以免漏电。这样看来呢，很有可能之前就是这儿有异物短路导致的烧机，有可能是小强导致的啊。接下来直接装上同型号的203原装正品芯片。最后来看一下烧毁的电阻，看它的阻值。这边呢是金色，肯定不是有效数值，另一边是黄色，从这边读。然后第二色环呢看不清楚，第三色环是黑色，那就是4什么0呢？常规用到的就是470嘛。那我这儿是7欧的电阻没了，装个50欧的也问题不大啊。这种是限流的，不是电流检测的。电流检测的电阻呢，不能够随意更换。看好所有元件呢，我们就把底板清洗干净，这一步也非常重要。有些初学维修的粉丝呢，把板子修得很脏，然后加上焊油呢，它就有漏电的风险，最后呢修出新毛病了。好，大家看这是不是焕然一新呢？没有洗板水的铁啊，可以去我橱窗里面看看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可以放心的上电测试了。大家手机还是要拿稳啊，直接上电。听这个声音就正常了啊，这样都炸机呢，那实在是不科学。测量300伏，
315正常。测量电源5伏输出稳定正常。测量风扇的18伏，实测11.6没问题。那断电压没问题呢，我们再接入控制板。如果你修电源一来就把控制板接上呢，它输出电压异常，可能就把控制板烧了。接好之后呢，我们再次上电。好，显示灯影点亮了。大家注意，这种电磁炉电源是不隔离的啊，我们不要用手去直接摸这个触摸开关，因为是不隔离的呢，直接摸就有触电风险。有的粉丝可能说我经常摸也没事啊，那是你没碰到像输入回路的零线回路断开或者组织变大的情况啊，那种情况呢，也摸100%被电到。就用一个螺丝刀，手拿到绝缘手柄也是可以触发的。我们看啊，这就开机了啊，没问题。好了，这样一来呢，我们这个不通电的问题又算是解了个漏。不过看了这些视频的这位粉丝呢，以后遇到类似故障，他自己就可以搞定了。像修闸机电源，用裂子电桥去排除2次闸机的隐患呢，是必不可少的流程。有需要打铁啊，专业小黄车或者主页橱窗都可以排到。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